许律师估计不来了，我们就开始讨论吧。好，那咱们先开始吧。许律，抱歉啊，时差问题，来晚了。采的刚刚好，小陈，再去打印一份资料。哎，好好。什么情况？这么多年都不碰形势了，突然想开了？周俊这个案子，跟我爸当年经手的那个很像，都是没有监控，没有目击证人，并且现有的证据都指向唯一的嫌疑人，这个嫌疑人还拒不认罪，还有一套听起来非常戏剧性，并且存在一定可能性的说辞。所以我想试着走一下我爸当年走过的路，然后把我找到了答案，告诉我妈。虽然晚了10年，不晚。来，许律，好，继续，我们开始吧。 boss 让我给您准备一间临时办公室，您想要什么样的？大开间还是私密一点？朝南，有植物，还是？别麻烦了，我就用笔记本电脑码字，只要有电就可以了。那您这也让我太没发挥空间了。你太客气了。先过去。您这边请。 就这个事务所，哎，你们是干嘛的？也就是凶器上没有周俊的指纹。这外面什么情况？你出去看一下。行，我去看看。许律、刘律，是被害人的家属过来了。 大家稍等，慢慢说，好吗？慢慢说，冷静一下，大家都先冷静一下。刘鑫爸爸，刘鑫妈妈，我非常理解你们的心情，我也知道你们想替女儿讨一个公道，所以把我们当成了阻止你们讨公道的人。难道不是这样吗？对，是。我可以向大家保证，我们律所里的每一个人，都不是要阻止你们讨公道，我们只是为了确保这个公道是建立在法律的框架内，是真正公平公正的。你胡说八道！你们就是想替杀人犯脱罪。对，你胡说八道！大家先冷静一下，刘鑫妈，你先别兴奋，您先听我说，在真相还没水落石出之前，周俊并不一定是大家口中的杀人犯。您的目的是让真凶伏法，所以你想要的公道就必须得建立在真相的基础之上，而真相又需要通过法律程序进行严谨的调查和验证。我们的工作也是法律程序的一环。如果说程序不够严谨，让真正的凶手逍遥法外了，我相信这也不是大家想要的结果，对吧？那如果他真的是凶手呢？是的，对呀，是啊。那法律会给出公平、公正的判决。
不是许律，我就不明白了。就算嫌疑人是真凶，他也有人权，我们也要维护他的合法权益啊。法律人的原则就是法律判断优先于道德判断。坐。你刚刚说的这些都没错，不过我们得懂得换位思考。的确，很多时候大家都会觉得我能够认可嫌疑人的人权，能够认可程序的正义，但是当血淋淋的惨象真正放在人们面前的时候，大家还是会有情感倾向，更何况是被害人家属呢？所以这个时候，咱们得站在被害人家属的角度去共情他们，而不是一味地强调我们作为法律人的原则和信仰，这样会伤害了被害人家属，同时也会激化我们双方之间的矛盾。小陈，好好记着许律的这些话，做一个有温度的法律人。我记住了，记住了。老大，这事儿网上传开了。也不是什么坏事嘛。至少现在有更多的人都知道我们事务所了。我知道这个案子给咱们律所和大家都造成了一些压力和影响。接这个案子是我们大家共同决定的，我们既然接了，就已经做好了被误解的准备。没错，这个案子的嫌疑人又挟持又拒捕，按照一般人的逻辑来说，如果他没有做亏心事的话，为什么会怕警察找上门来呢？所以舆论有争议，我觉得没问题，但是舆论不能断案。只要我们现在还相信我们做的事情是对的，干就完了。我也去，我去把昨天那个弄完。喂，你好。好，那我现在过去。怎么了？诗诗在学校出事了，我先过去一趟。我儿子被打成这样了，说吧，怎么处理？怎么样啊？我看这也没伤多重啊。不是你怎么教育孩子怎么说话的？我们要求上医院做检查，上医院检查没问题，费用我出。但是他们俩啊，也该承担他们该承担的，向人家女孩道歉。凭什么呀？我们孩子挨打了还要道歉，凭什么呀？别以为你有几个臭钱就了不起，仗势欺人。我欺负人？不是你们的孩子先说人家小姑娘的吗？我说的是事实，他爸爸就是杀人犯帮凶，他哥就是帮杀人犯，他们全家都是杀人犯帮凶。孙年新，你说什么呢？你再说一下。赵一，我去。陈进，阮玉姐姐，你怎么来了？老师好。哎，你好。孙天琪同学是吧？啊，上次你们月考，我看见你作弊了。你上次考试作弊？怎么可能？你胡说！你看见什么了？我看见在考场上，你往旁边同学那边看了一眼。你什么时候看见我往旁边同学看了？那我们去调监控，看看你是不是全程只看在了自己的考卷上，一眼都没有往旁边看过。不是，就算我往旁边同学看了，那我不能是看人家衣服、看人家头发呀？你凭什么说我作弊啊？那你凭什么说别人一定就是杀人犯呢？是啊，就算你往旁边同学那边看了一眼，你有可能是在看人家的衣服，看人家的头发，这并不能证明你一定是在作弊。那要给一个嫌疑人定罪，是不是同样需要充分确凿的证据呢？假如今天你，还有你，明明没有作弊，却被人怀疑是在作弊，你们希不希望有个人可以站出来帮你们说话？那这个时候，你们还会说这个帮你们说话的人是帮凶吗？好，说得好，你们两个还不道歉？
是我说错了，对不起。对不起。没吃饭啊？差不多了，你看到没？打抱不平是好事儿，但打是打不服的呀，要以理服人，啊。是，妈你说的对。但是如果还有下次的话，没有下次，绝对没有下次。还不走？打也打不过，骂也骂不过，丢脸丢死！麻烦了，老师。哎，不是，阿姨不是还要带你们去医院检查的吗？哎，等等我。没事了，走，没事了。哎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赵毅，车是毅，不是铁。你这同学还挺仗义的，谢谢你保护我们诗诗。没事儿，那个为兄弟两肋插刀嘛。姐姐，我哥他怎么？我有点渴了。我去买喝的。哎，宋哥，我跟你一块儿。你刚才是不是想问你哥怎么没来？是我担心，他们看见你哥说不出什么好话来，既伤害了你，也伤害了他，所以我就带你哥出面了。谢谢姐姐，你刚才真的很酷。怎么啦？还在生那两个男生的气呢？姐姐，我该生气的，对吗？当然啊。怎么这么问？因为我小的时候听到这种话，都有点儿心虚，有点难堪。我好像没有办法跟他们生气，也没有办法反驳他们。我只想快点逃走。不过，我今天没有想到他们会跟我道歉。他们说自己错了的时候，我突然就觉得，好像是他们错了。当然是他们的错，他们错在他们的武断跟偏见。就像姐姐你上次说的，每个人在每个行业都有自己的职责，我们不能因为那些不道德的人去否定那些在认真履行自己职责的人。我是不够了解我爸爸，但是我了解我哥，我相信他。我相信他在做正确的事情。对啊，既然是这样，那我们有什么好心虚的呢？我们呀，要把头抬起来，把腰板挺直了。对，要是所有人都因为害怕人性的偏见而后退，那谁来维护社会的公平和正义？这个时候，我不仅不应该后退，还应该站出来支持我哥才对。等着吧，我现在浑身都是刀。谁要是再敢说出那样的话，我就一张嘴怼到他体无完肤。要是还碰到那种蛮不讲理的，我就喊我揍到他体无完肤啊！没什么是一杯奶茶解决不了的。哦，姐姐，你的在那儿。来。谢谢。你受伤了？这叫伤啊！拿着。这怎么不叫伤？走，跟我去医务室。姐姐，我送我同学去医务室。哥，你放学接我，我有话要跟你说。走。
要谢谢你保护了诗诗，也保护了我。这不正好是专业对口了吗？以理服人可是我的专长。那要这么说的话，靠打架服人的那小子是怎么回事啊？已经处理好了，你确定你不去医务室了？这都小题大做了。你没看我妈，管都不管我就走了。那肯定是因为你小的时候就太皮了，你妈懒得管你，都已经习惯了。那你还没有习惯啊？你忘了咱俩怎么认识的了？你们两个人都打不过他，太怂了吧？你咋不上？就是。同学，慌什么呀？都散场了。散场了，你还不走？你杵着当门神呢？怎么，当门神不行啊？哎，你别进来啊！我这儿还有人呢，我这儿有3把扫帚，你要进来我就抡你。我又不打你。那你还不走？你先出来。你走。你先出来。你走了我再出来。你先出来。你这样，我保证不打你，我就看看你长什么样。你以为我傻呀？我要是被你看到脸了，我还有活路吗？你快走啊！同学，你偶像剧看多了吧？你快点走，这里还有人呢！我跟你说。你再不出来，我进来了。你别进来！3。哎，你别进来！你别进来！别进来！救命啊！救命！救命啊！救命！救命！怎么了，同学？没事吧？啊，没事儿，老师，那个厕所堵了。哦，啊行。这马上就要分班了，徐怀师，你准备选什么科呀？我看他们都选物化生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长处和短处，我就不随大溜，我志不在物化生，我要选立正地。哎，怎么了，徐怀师？快走！谁呀？跑什么呀？徐怀师。那哪能忘啊？不过，我后来才知道，你那天是在帮一个同学打抱不平，要不然我高中3年肯定都不带搭理你的。你懂什么？我这叫好人有好报。要不是我路见不平，拔拳相助，咱俩能认识吗？我是说，我能交到你那么好的兄弟吗？那也不一定，要是那次没认识的话，最后咱们俩不还是分到一个班，还是同学嘛？咱们俩这叫做老天安排好的兄弟，对吧，小铁？赵一，你以为老天真那么闲，什么都能管？我是说，这不是老天安排的，这是老班安排的。也对。还能怎么回事？那诗诗，她的想法。
你别担心了，等回头我去旁敲侧击一下。好。哥，上车吧。哎，姐姐，你那个同学手怎么样了？他呀，他没事儿，他皮糙肉厚呢。啊，对了，姐姐，我下午忘了问你了，你是不是跟我哥在一起啦？嗯，真的啊？咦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那姐姐，你有没有因为小时候的事儿生我的气啊？有啊。哦。要是早点知道你就是写诗人，我卡文的时候就找你想办法了，这样我还能少撕点脑细胞。那现在也不晚，你不是还有写小说的番外篇吗？我再给你透露一点儿我哥的庐山真面目。下午说有话要跟我说，什么话呀？哥，我是想说，我这边你不用担心，但是妈妈那边她不怎么上网，应该还不知道这件事儿，她连你当民事律师都不能接受，更别说你。哥，我觉得这件事儿你还是先瞒着妈吧。我不是说你在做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，我就是觉得现在外面传的不太好听，如果能等警察破了案，或者有什么新的进展，你再告诉他，可能会比较好一点。我知道，这件事情我原本就是这么打算的，你不用操心了。另外，学校那边我刚刚联系了何老师，何老师也主动提出要给全校做一次普法教育。那太好了，那以后。甜甜，你有考虑到我的感受吗？你们一家人都做了什么？你这是不是想？对，我们知道对不住你们，是的，你们帮害死我女儿的凶手脱罪，我女儿到今天都不能瞑目。现在你们又帮杀人犯打官司，你们就不怕遭到报应吗？不是你说什么呢？要说10年前我认，但是我们家许英已经很多年都没打官司了。你还不知道啊？现在给杀人犯打官司的是你的儿子。还真是好一个子承父业呀！啊，妈，你干什么呀？他说的是不是真的？啊？我问你，他说的是不是真的？你也要给杀人犯打官司了？妈，您先听我说。我就问你是不是？从法律意义上来讲，他还不一定是杀人犯。现在所有的证据都证实他就是杀人犯，你管不了别人的罪啊！当年的事，你都忘了吗？我没忘。没忘？那你为什么还要让我们家被人家重击2股呢？从今天开始，你不要再来这儿了，也别再见诗诗。妈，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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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妈妈，你还在生哥的气？你也站在你哥那边，是吗？妈，不是说我站在我哥这边，我只是觉得哥哥在做有道理的事儿。妈妈，我们是一家人，应该站在一起互相支持啊，不是应该分谁站在一边，谁站在另一边。你以为当年我没有支持过你爸吗？
休息会儿吧。找不到案子的突破口，我就是休息也不踏实。那就慢慢来。这个案子，无论是从它本身的难度，还是外界的压力，都注定不是一场好打的官司。但我更知道，我的丈夫也不是一个轻易就会认输的人。谢谢你。哎，真要谢我，先把饭吃了。好，吃饭。杀人犯帮凶，有脸做啊！不要看，我们回家。要么离婚，要么你放弃这个案子。为什么你也逼我呢？是你在逼我。你说过，你可以理解我。那是因为我以前以为他不是杀人犯，但现在呢？现在所有人都说他是杀人犯，他就是杀人犯。你就放弃吧。就算为了孩子，为了我们这个家。案子已经找到突破口了，我不会放弃。好，那我放弃了。我实在受够了这种被人戳脊梁骨的日子。离婚吧。你们都太天真了，众口铄金，流言会让人动摇，会杀人的。喂，张姐。许律，你那边没事吧？没事儿。你们怎么样了？今天上午的讨论有没有什么新的进展？跑了一天，没什么新收获。辛苦了。嗨，都是分内的事儿。不过我有些新的想法，等你忙完了来律所，我们探讨探讨。张姐。晚点我再给你答复吧。好，你先忙。好。要不要下车去透透气？你说我是不是真的做错了呀？可能那只是我想要的答案。对我妈来说，那根本就不重要。其实我就是想试一下，或许这个案子能够让我找到当年的姐。就算我找不到，也至少能让我妈知道。我爸当年找到了那个突破口，也许并不是所谓的钻了法律的空子，
起码他心里能好受一点。只是很可惜，还是没能追上舆论的速度。我们这个时代，舆论是变得更快了，但我们的法治也在越来越健全，刑侦技术也越来越发达，可能那个结果很快就会来。天很快也会亮了。不过，要是真的觉得太难了，我们也不用非做那个伟大的人。勇敢是美名，但逃避也不可耻。如果还是不甘心呢？那就遵从内心的答案。就算不是惊喜，是惊吓，但青椒的错不要怪到自己身上。怀宋，你把当年那个案子的真凶找到了。梁叔，找到有几天了，怕搞错，一直在比对，没敢说出去。今天对上了，都对上了，就是他，就是这个人。您是说找到了？哎，真的找到了，真的找到了。你爸爸是对的，我爸爸是对的，爸爸是对的，他是对的。被害人的家属和当年的嫌疑人今天也都过来了，现在还在里面做笔录。这些年，他们也都挺难的。被害人的妈妈当年找你们家闹事是不对，但也是过得真苦，心里一直过不去。当年的嫌疑人也不容易，出去后找工作，到处没人要。只能靠收些瓶瓶罐罐的过日子。唉，是我们晚了，是我们晚了。我没有杀人，我没有杀人，我真的没有杀人。
杀人，我没有杀人，我没有杀人，啊！我没有杀人。徐律师，我没有杀人，你知道的，我真的没有杀人，你看到了，我真的没有杀人啊！没事了，都过去了。徐律师，谢谢你，真的谢谢你。好了，没事了，都过去了。因受当时技术条件等因素影响，案件的侦破多年来始终未取得实质进展，但警方从未有过一刻放弃。经过12年的不懈努力，警方终于成功破获这起命案，将犯罪嫌疑人捉拿归案，为被害人伸张了正义。妈，你以前也很喜欢来这家咖啡厅。我记得那时候你每次回去都会带一份这个碧螺春茶酥，爸爸最爱吃了。那都是10多年前的事了。妈，这些年你受委屈了。本来我也觉得委屈，这些年一直都不敢停止摇摆做人。但今天看到新闻的时候，就觉得没什么了，只是等待的过程太长，有10年那么长。但真相大白的那一刻又太短，短到只有新闻上播报的那1分钟。我为了这1分钟，我等了10年，真的等到了，也就过去了。什么委屈不委屈的就算了，
这些年也不是我一个人在受委屈，你跟诗诗，还有你爸。他现在还能知道这些消息吗？我会告诉他。但是爸爸他……是诗诗，她看到新闻了。我这儿也是。昨天她一直跟我说，她要支持哥哥。反倒是我这个当妈的，没有你们那么勇气。不是的，妈。这些年，都是您站在我跟诗诗面前，我们俩只要攒够一个人的勇气，其实就够了。但是您，光是站在那儿，就得攒够3个人的勇气，您已经很勇敢，很勇敢了。好了，不早了，我回家换身衣服，买菜去。哟，诗诗妈妈出去啊？哎，诗诗妈买菜去啊？有时间一起去跳广场舞啊！哎哎，妈妈，哎呦，这么大人了还跑跑跳跳的，嘿嘿，今天就是应该跑跑跳跳的嘛。对，我们跑跑跳跳的，买菜去，走，买菜去。啊，对了，妈妈，今天哥哥不留下吃饭吗？你就知道惦记着你哥。今天要不要留下来，跟我和诗诗一起吃个饭？妈，今天时间可能来不及了，同事还等着我回去讨论案子。是那个杀人案吗？是。那去吧，做你觉得该做的事情。饭，下次回来再吃。许律，许律好，许律好。也快点下班吧。啊，行。老大，哎，他们都在吧？哦，张律他们刚散会，先去吃饭了。说如果你到了，先稍微等他们一会儿。啊，好。老大 ，relax， 这么大的事儿你去处理，大家都理解。而且张律不是刚好也想参考一下当年这个案子的突破口吗？要不你先去吃饭，是不是还没吃饭？先不吃了，开了一天车，也确实没什么胃口。那我岂不是白来了？我就说先吃饭嘛。下次记得把话说全了。先去忙吧。是。当然不白来。突然就觉得饿了。这些我可是忙活了好久呢，你要是不吃，
我可是真的会走。吃，当然吃了。哇，好丰盛啊！你是不是也没吃呢？对啊，所以我准备了自己最爱吃的。我操！哇，这下还真的有点饿了。怎么连过年的餐都做出来了？今天就像是过年一样的日子啊。不过这个鱼是我请生鲜店的师傅片的。我这个手吧，敲键盘得心应手，片起鱼来无从下手。哦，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吧。这是什么？甜口的汤圆，从今以后就只有甜了。又给我带好吃的啦！好好好，等我啊，我这就下来。去哪儿啊？我也下楼吃。我去拿快递，啊，你们吃。拿快递。你有没有觉得刚才那一幕特别的眼熟？非常。